这里是中国香港，陆地面积1106平方公里，抛去6、7成山区，人类可居住只剩300多平方公里，大小相当于北京通州区的1/3，也就内地2、3个镇的大小，但是却住了745万人，我老家的镇也就7万人，所以这些网图也就显得合理了。但是真实的香港是这样的吗？普通人住在什么样的地方？穷人、富人又是什么情况？大家好，我是新人 UP 猫春，本期视频看世界上房价最高没有之一，位于香港的住房。咱们接着看地图，这个是香港的公屋，30%多的香港人住在这样的房子里，从外形上很好辨认。首先，一般都很高，楼的造型很有辨识度，工字形的楼，双塔型、Y 字形。名字上呢，一般来说叫什么村的就是公屋，公屋呢是政府盖的，远低于市场价，租给低收入的市民，不能买卖，需要排队申请，等很多年，远超过北京摇号的日子。有的香港人申请到公屋，心情堪比中6合彩。公屋的造型其实跟大陆的小区差不多，但高是真的高啊，遍地都是30、40层的住宅，最高有50多层，没有阳台，一个阳台得几百万港币。晾衣服要么在卫生间里，要么在窗户边的2条杠那里，很局促啊。香港平均住公屋145尺，也就是13平，大部分普通人不太可能有3室1厅之类的，都是30、40平的房间，住着一家3口蜗居，房间顶多打个隔断。与之相比，大陆城市人均住房面积36平，是香港的3倍，所以香港那么高的楼，户型又非常小，就很拥挤局促，所以才会有1000尺豪宅，也就90平这种程度都会被称为豪宅。当然，再拥挤局促也比不过汤房。汤房一般来说是穷人住的，主要是申请不下来公屋。汤房的汤意思是抛或窄的意思，把一个大的房间抛开成很多个小房间，其实就是隔断，但比隔断彻底，可以把3室1厅汤成18个小房间，最小也就1、2平米。汤房的环境很恶劣，一家几口挤在7、8平的小房间里比比皆是。它跟公屋不同的是，虽然比公屋小，也比公屋差，但比公屋贵啊。同样200平方尺，20平左右要接近8000港币，但公屋40平左右才2000多港币，所以才有申请到了公屋犹如中了6合彩的心情。可以领中元金的话，住公屋是不要钱的。当然，汤房虽然恶劣，但人口比例少，21年调查是23万人，除以745万，也就是3%的人口而已。住房即便如此紧张，但香港的大学宿舍却很慷慨，一般都是单人间或双人间，不存在6人间或者8人间，这个挺有意思。除了公屋住的人多，还有居屋和私人屋苑住的人也不少。居屋是可以买卖版的公屋，从名字上来说，一般叫什么什么院或者阁的就是居屋。15%的人口外形和公屋差不多，私人屋苑其实就是自由买卖、自由出租的商品房。剩下的一半中产阶级就住在这里，最穷的、最富的都在这里，最快乐、最痛苦的人也在这里。譬如说深水埗的唐楼，唐楼里的龙屋或者前面提到过的汤房都属于这个。因为公屋不允许改建，也不许转租，也不好申请，所以很多情况下是私人屋改造成一个个小房间租出去，给无家可归的人一个窝。唐楼就是私人屋的一种，比较老。南方很多街边的房子都是这种，在里面改造成龙屋再合适不过了。另一方面，2016年6月，香港山顶歌赋山道豪宅以205万人民币每平米成交，看清楚，是每平米205万人民币哦。所以开头为什么说香港房价世界第一，现在有些概念了吧？房价收入比香港排名全球第一，连续7、8年都是。非常扎实的坐稳了宝座。香港人最幸福的人，一个就是富人啊，住在这种别墅里、1000尺、万尺豪宅里，年收入100万、1000万港币，不为油盐发愁。另一种最快乐的就是申请到公屋的人，享受着最低廉的房租，天天泡茶楼。唯独这中间收入挺高，但又买不起房，也享受不到公屋的人最累、最痛苦。香港房子类型大体这3种：公屋、居屋还有私屋。其实看完此视频，你能感受到香港确实是拥挤的，但是开头我们讲，香港还有6、7成的山地以及郊区没被开发，为什么不开发呢？有什么能比生活质量更重要的吗？你看重庆不就是建在山里的吗？再看美国的洛杉矶，整个山全被开发了，全是建的住宅。香港这么学的话，就不至于如此拥挤了。其实香港不开发这大片大片的山地，更多的是跟历史有关，还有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有时间再讲吧，也希望大家给一点小小的赞或者关注，很多同类的视频也可以观看哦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可能不够全不够细，但作为大体了解香港住房的足够了。拜拜。